各位观众，我是卓磊 Juliet， 欢迎您收看我们的节目。今天四个单元呢，我们再次的请到的是嘉联太平医疗网的合约医师曾牧仁，曾医师您好。哎，卓磊你好。嘿，还有嘉联太平医疗网的市场经理文玲，文玲是资深的市场经理，认识文玲真是好多年了。对呀，这么多年跟大家讲了非常非常多的重要的资讯。那今天文玲第一个单元还要不要请你，要不要跟大家谈谈，就是因为10月15号到12月7号这段时间是健保的转换期，那这段时间大家因为也没有多少天开始了，大家要注意什么呢？对，我想大家都收到很多的资讯，那在我想在市场上当然很多人也在讲这个话题啊，然后家里也很多很多的邮件。那这个十月十五号，就是我们现在10月15号来讲的呢，开始来讲的应该是2015的福利。对，所以今年的福利就到12月31号为止。对，那我们现在开始要帮大家审核查看对照的就是明年的福利。一般来讲呢，我们现在大概也都知道明年的福利跟今年的不会差很多，所以我们就注重自己比较需要去选择的一些选项，好像药啦，比如说好像是说您今天你看的专科啦，您的医院啦，有一些大家重点啊，所以重点福利有没有改变啊？其实在家里大家会收到自己本身今年的健保福利公司寄来的一些改变，今年跟明年的差别。如果您觉得服务上跟福利上都非常好的话，什么都不要变，明年是一样的。要是大家觉得就是说我想我还想多看一下多了解一下的时候，那当然就可以跟我们或者是跟一些保险经纪或保险公司来联络。那在医疗网上头呢，因为10月1号其实嘉联跟太平是正式合并了啊，那大家陆陆续续有可能会收到新的卡，那卡上家庭医师应该不会变，好，绝对不会变，希望是不会变。那您的医疗网呢，是会有改了一个就是嘉联太平的这个名字，作业上应该没有很大的改变，可是有可能专科医师会更多，那选择也可能会更多，所以大家小心一下。好啊，那其实健保奥巴马总统的健保改革这么一段时间来，曾医师您有的医师是喜欢，有的人就不喜欢，那保险公司也有很多头疼的事情，因为该付医生的钱结果付到病人身上了，所以又好比较乱。那我不知道曾医师有没有遇到一些什么问题，您现在这个您怎么看对这个改革？我看这个改革来讲呢，对对医生对病人来讲也刚开始可能会造成有一些困扰。那当然我们也知道有些医生他有收这方面的保险，有些他们没有。对，好，那可能慢慢的可能医生他们可能慢慢就会加入这医疗网，这没有办法，这个趋势可能就是这样走。那病人这方面可能就是 insurance 公司呢，他们会在的都给我们一些 information。好，那我是希望这健保这方面的奥巴马健保呢，会有些慢慢的对大众来讲，他们可以慢慢去接受它。你大家呢要在10月15号啊这个转换期开始到12月7号这段时间呢，要选一个最适合自己的健保计划。就所谓的健保计划呢，就是选一个健康保险啦，健康保险计划。那像太平嘉联医疗网，像你们合作的健保公司，像我们华人用的比较多的呢，中兴健保啦，还有Blue Cross 蓝十字、蓝顿、民选，很多几乎所有的健保公司都在。那当然就是说大家有自己熟悉的健保计划了哈。如果是没有问题，就像刚才讲的，那就可以留下来。对，如果有问题的时候多查看啊。那一般呢，我想像曾医师本身呢，他一出院的时候他就很习惯接受 HMO 的患者，所以呢他对那个 HMO 的患者他也是非常的友善，而且非常的尽心。所以呢就是有些时候你选择医生啊，还有医疗网，这个是大家也需要看的，除了福利以外。对，其实我们在美国，我们大家用健康保险很多都是 HMO， 大多数的人都是在用 HMO， 一部分有特殊需要的朋友他们可能会选择 PPO 啊等等。不过像我自己经验来讲，我觉得 HMO 也够了，你健康嘛，也不错了。所以呢大家有任何问题咨询您的家庭医师，还有呢就是打电话咨询健保公司，还有就是医疗网啊等等。那么下面三个单元呢，今天曾医师要特别跟大家谈的呢，就是甲状腺的疾病。甲状腺疾病呢，今天上一次跟大家谈的是亢进，那现在谈一下低下。
对，低能、低下、低能、低能、低能症、低能症。好，那么等一下呢，文玲还要跟大家介绍一下，就是嘉联太平医疗网接下来的每周和一个定期的大型的活动，嗯，好不好？待会儿见。